在这儿呢。啊，在这儿呢。找你管事儿吗？不好吧？这有比我大的头。不是您干嘛？问路。问路，您都走里头问来了。怎么呢？不是，您要去哪儿？法院怎么走？哎，法院。法院。不是，高等法院、中级法院、小等法院都行。那学校怎么来的？还小等法院都行。不是，您上法院干嘛呀？我要跟他们挠吃挠吃。哎，你跟法院挠吃什么？哎，谁说的呀？你说的呀？你跟人家挠吃得着吗？不是，你跟他挠吃什么呀？我要跟他掰扯掰扯。你跟法院掰扯什么？全成我说的了。怎么跟人家掰扯？不是，您别着急，您说清楚了，您要干什么去法院？我找他们。您找法院干什么呀？你怎么了？气死人不偿命，这一条就不香。气死人不偿命，就得偿命。哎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你，我看你气性就不小。不是，谁？哎呀，行，您把这气先咽了啊。不是，谁气你了？气我的多了。谁呀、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别气我啊！我怎么了？死你怀里！好像说不清楚了。不是谁气你，您说说。气我的人太多了。您说说，咱们评评理。就我们小区啊，您小区就我们院里那一帮人都气着我了。哪帮人呢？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他们哪？那他们命都不好，都没我好。我是金命，知道吗？哦，您是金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在男性持久力、勃起硬度等方面不满意，现在就加郭老师微信3581633379，让郭老师帮助你持久坚挺，延时20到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增强夫妻性生活，28天彻底告别快男软男，做回自信的自己。记住微信3581633379啊。这你怎么了你？这是气着你了吗？这怎么这么开心呢你？我说这二黑子啊，他们家穷啊。啊，穷你知道什么概念吗？就是没钱啊。对对对，我们上学的时候啊，我带馒头、哦、白面的呀。对，他带窝头。哎呦，粗粮。哎，后来他不上学以后啊，就毕业了呗，工作了。谁毕业也得找工作，有没有脸面？还工作，现在还不是人家工作就没脸了。上那个铁路、哦、铁路给人家那个搓煤，那叫丝炉，煤特别黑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所以他叫二黑子。这得名啊。好家伙，听天哎呦特别黑呀、啊、哎呀，晚上敲门啊，回家敲门呢，嗯，他媳妇开门，不呲牙看不见他，整个人都黑了，就那么黑，就牙是白的。你说你活活累死不就完了吗？哎，人家这什么话？哎，他不去啊，也不怎么就把领导给骂子顺了，骂子顺了啊啊！后来又给他调走了，我、哦、调哪儿了？调到一个就那样的环境，哪样的环境啊？左边是墙，右边是墙，前边是墙，后边是墙，上面有顶子，底下有地板，那叫办公室啊！对对对。气死我了，您连办公室都不知道，您还生气呢？还那样的环境还、哎、啊，对了，都是墙，反正、哦、屋里头进屋了吗？人家冬暖夏凉啊，朋友们，废话，什么概念？什么概念？他那屋里啊，冬天有那个一条一条的，就那个你搁上袜子第二天干了。您这连暖气都没有、哎、是吗？那叫暖气片呢。啊，对了，就那个，就那个。哦，那个。到了夏天，嗯，我跟你说，夏天啊，它有一机器，它往外冒凉风，你说多气人。空调。你说你舒服是不是？啊。你舒服死不就完了吗？哎。那天我在我们那儿厕所，我来到厕所门口，把我气着了。碰见人呢？碰见谁了？我们院里的赵老师。哦，是老师。气死我了！要说这赵老师。您怎么我非得拍我一下？我说这赵老师啊，啊，他们家穷啊，穷你知道什么概念吗？就是没钱。他年轻那会儿 啊, 啊，他那屋里头没有那个袜子搁一宿就干了，就那种东西。他年轻那会儿啊，你现在都没有知道吗？后来，哎，啊、就这赵老师，也不怎么把领导给骂子顺了。
领导都是妈子孙的，正式老师了。哦，转账了，挣了钱了。哦，而且还分了就那个东西了，分了，前后左右都是墙那种。我跟你说，分了房了。对对对，分了房了，国家政策好啊，冬暖夏凉了。哎，对呀、啊，是你活活舒服死不就完了吗？是不是？怎么死本都有，我也就不说什么了啊。逢年过节，嘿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改善生活。哦，生活好了。他愣吃那个大虾呀？不是，人家有钱人乐意买乐意吃。他吃那个大螃蟹呀？人家吃螃蟹吃大虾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翻他们家垃圾箱来的。同学，那点起子，哎呀，大螃蟹、啊，哎呀，您倒是啃干净了吗你啊？哎哎哎哎，你叫你哥去吧，吃狗剩儿去是吧？行了，别啃了，哪儿那么大瘾呢？气死我了！哎呦，后来。嗯，这赵老师生了孩子了啊，喜得贵子啊，吃奶粉。对呀、啊、你说你吃奶粉，咱中国那么些奶粉你吃呗，嗯，对不对？你可以随便吃啊。哎呦，他不去。怎么呢？他喝那个奶粉都是进口的。那好好，哎，好喝好。 哎不是，行行行，我再问你一句啊，你怎么知道奶粉是进口的？没有中国字啊。你又翻人垃圾桶来着，多新鲜呢！你还真勤快啊！没有中国字儿，好、啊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就不知道了吗？啊、不知道是哪国家出的吗？你还真不知道。行，你等着。怎么了？我拿着这袋儿、啊，我上外国语学院了，我花了2000多，找一翻译，给我翻译出来了，给我翻译出来了，我、哦、翻译出来了，荷兰的。你怎么知道荷兰的？我问他了啊！你看这是哪国家的啊？荷兰的。哦，人家知道。我说您怎么知道的？啊，你看这儿啊，呵呵，荷兰进进可口得得，荷兰进口的，这汉语拼呢？这个荷兰进拼音呢？啊，拼音咋告诉我呀？花2000多，谁让你花的？真是的，拿着我就回家了啊！到厕所门口，我碰见他了。好，我说赵老师啊，赵老师，生活不错呀。干嘛呀？哎。大虾米大螃蟹天天吃的啊。那怎么了？好，您的孩子那个奶粉进口的啊？您的孩子生下来就得说外国话吧？啊，这就闲话干嘛？还荷兰进口的，还拼音了，还把丢人的话都说出来了。有你的啊。啊，我一说这个，赵老师脸挂不住了。人家是文化分子，憋了半天啊，憋出这么一句话来。说什么呀？你吃饱了撑的吧你。多解气这句话。哎哎、啊、他是人民教师。哎呦呦，他是辛勤的园丁。对呀、啊、爆粗口。他给我爆粗口。爆粗口，你等着你啊。哎呦嘿，拿起我那小本、哦、刷刷点点，我给他记下来。哦，您还有一本账呢。有哦，谁的毛病谁的不对我都给他记下来。哦，谁气您记谁。哎，对了，哎，赵老师刚走啊，厕所门口又来一位。来谁呀、啊？我们院里的二傻子。你们院里怎么什么人都有啊？这二傻子，这二傻子，你演的还真像啊！不是二傻子，你这么高兴干嘛？先天性痴呆。哦，这脑子有问题。知道什么概念吗？就不行啊！哦，脑子不行啊！哎呦呦呦！上学的时候我跟你说啊，啊，老师问了，啊，二加二等于几？是，我是四。得我说啊，得我说四。哎、你等会儿，嗯。他先天性痴呆啊，脑子有问题啊。上学时老师问问题你答啊，他答不上来。对呀、啊，你跟痴呆一个班呀？啊，那您这学校不露脸呢？不是，他是特招的。哦，就特殊的学生。哦，班里有那么一两个。对对对。哦，也是过去也有啊。我等四啊，我来答。这您都知道四了。嘿，一加一等于几？我说二。你看您，我来答，他都不知道。他不知道，他脑子有毛病啊！你说你活活傻死不就完了吗？这什么话？他不去。嗯，他大学毕业以后、哦、上外国工作去了。哎，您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这不气我吗？您别气，您等会儿。他你在啊？大学毕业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我哪知道啊？有没有天理？哦，那不一定是谁呢啊？上外国工作去了。哦，工作好几年回来了，开了一网站。要挣钱，挣了好多钱。是是是，我说二傻子，哦，门口碰见了，嘛去啊？嗯，喂，那什么，哥，我最近呢，我感冒了。哦，感冒。我准备开车，我上医院，我去买药去啊、哦。开车上医院瞧病，这不是气我吗？
这气你什么呀？这不气我吗？怎么气你了？医院离我们家一公里。哦，近，走路15分钟半。他开车去，人家万一难受呢？是不是？是不是气我？好，你等着，你去吧啊！这什么？走你的。回来，哎呦，我心里这个难受啊！这难受什么呀？啊、气死我了！哎呦，二黑子，嗯，赵老师。二傻子啊，拿起本再一看，一个一个的气我，哎呦，只觉得这个，哎呀，天晕地转呐，吧唧，我就摔那儿了，哦，你晕倒了。